第11卷，苏之陷罗山在河，早朝才罢晚朝来。1月周流60回。不独光阴朝复暮，杭州老去被朝催。这4句诗是唐朝白乐天杭州钱塘江看朝所作。话中说，杭州府有一才子，姓李，名弘，字敬之。此人胸藏锦绣，腹饮珠玑，耐时运未通，3科不第。时值深秋，心怀异域，欲渡钱塘，往延州访友，命童子收拾书囊行李，买舟而行。划出江口，天已下午，李生推棚一看，果然秋江景致，更自非常。有宋朝苏东坡将神子词为证：凤凰山下雨初晴，水风清，晚霞明。一朵芙蓉开过上盈盈，何处飞来双白鹭？如有意慕娉婷。忽闻江上弄哀筝，苦含情，遣谁听？烟敛云收，依约是相邻。欲待取中寻问曲，人不见，树风清。李生正看之间，只见江口有一座小亭，便曰秋江亭。周人道：这亭子上每日有游人登览，今日如何冷静？李生想到，似我失意之人，正好乘着冷静时去看一看，叫家长与我一道秋江亭去。周人依命，将船放到亭边，停饶文览。李生上岸，步进亭子，将那4面窗格推开，倚栏而望，见山水相衔，江天一色。李生欣喜，叫童子将桌椅扶净，焚起一炉好香，取摇其于桌上，操了一回。曲中因止，举眼见墙壁上多有流题，字迹不一，独有一处连针带草，其字甚大。李生起而观之，乃是一首词，名《西江月》，是说酒、色、财、气4件的短处。酒是烧身消焰，色为割肉钢刀，财多招忌损人苗，气是无烟火药。4件将来何救，相当不欠分毫。劝君莫恋最为高，才是修身正道。李生看罢，笑道：此词未为确论，人生在世，酒色财气4者脱离不得。若无酒，失了既享宴会之礼；若无色，绝了夫妻子孙人事；若无财，天子庶人皆没用度；若无气，忠臣义士也尽为米。我如今也作一词与他解释，有何不可？当下磨墨浓，蘸的笔宝，就在西江月背后，也带草连针，和他一首3杯能和万事，一醉善解千愁，阴阳和瞬息相求，孤寡须知绝后。才乃润家之宝，气为造命之由，助人情性反为仇，持论何多差谬。李生写罢，置笔于桌上，见香烟未尽，方欲就坐，再抚一曲，忽然话檐前一阵风起，善巨亭前草，能开水上平。唯闻千树吼，不见半分形。李生此时不觉神思昏迷，伏击而卧。朦胧中，但闻环佩之声，异香满室，有美女4人，一穿黄，一穿红，一穿白，一穿黑，自外而入，向李生深深万福。李生此时似梦非梦，便问4女何人，为何至此？4女乃含笑而言：妾姊妹4人，乃古来神女，遍游人间。前日有诗人在此游玩，作《西江月》一首，将妾等辱骂，使妾等羞愧无地。今日蒙先生也作《西江月》一首，与妾身解释前冤，特来拜谢。李生心中开悟，知是酒色财气4者之精，全部畏惧，便道4位贤姐，各请通名。4女各言诗一句，穿黄的道：杜康造下万家春；穿红的道：一面红妆爱杀人；穿白的道：生死穷通都属我；穿黑的道：氤氲世界满乾坤。原来那黄衣女是酒，红衣女是色，白衣女是财，黑衣女是气。李生心下了然，用手轻招4女：你4人听我分剖。香甜美味酒为先，美貌方年色更鲜。才姬兼香称富贵，善调武器是真仙。4女大喜，拜谢道：继承解释，父劳褒奖。启先生于5姊妹4人之中，选择一名无过之女，奉陪枕席，少校恩还。李生摇手，连声道：不可，不可。小生有志攀月中丹桂，无心恋野外闲花，请勿多言，恐亏行止。4女笑道：先生诧异，妾等乃巫山落水之仇，非陆柳墙花之比。汉司马相如文章魁首，唐李卫公开国元勋，一纳文君，一收鸿福，反作风流画饼，不闻取机于后世。况佳期良会，错过难逢，望先生三思。
李生到底是少年才子，心猿意马，拿把不定，不免转口道：“既贤姐们皆爱，但不知那一位是无过之女。”小生情愿相留。言之未已，只见那黄衣九女急急一步上前道：“先生，妾乃无过之女。”李生道：“怎见贤姐无过？”九女道：“妾亦有西江月一手，善主英雄壮胆，能添锦绣诗长。神仙造下解愁方，雪月风花玩赏。”又道：“还有一句要紧言语，先生听着，好色能生疾病，贪杯总是轻狂。八仙醉倒紫云香，不羡公侯倾向。”李生大笑道：“好个八仙醉倒紫云香，小生情愿相留。”方留九女，只见那红衣色女向前，柳眉倒竖，星眼圆睁，道：“先生不要听贱婢之言。贱人，我且问你，你只讲酒的好处就罢了，何重己轻人，乱讲好色的能生疾病？终不然3、4岁孩儿害病，也从好色来。你只夸己的好处，却不知己的不好处。平地丧身因酒毒，江边李白损其躯。劝君休饮无情水，最后叫人心一迷。”李生道：“有理。古人亡国丧身，皆酒之过，小生不敢相留。”只见红衣女妖妖娓娓地走近前来，道：“妾身乃是无过之女，也有西江月为证，每现鸳鸯交景，又看帘里花开。无知花鸟动情怀，岂可人无欢爱？君子好逑淑女，佳人贪恋多才。红罗帐里两和谐，一刻千金难买。”李生沉吟道：“真个一刻千金难买。彩玉流色女，那白衣女早已发怒骂道的贱人，怎么说千金难买？终不然，我倒不如你。说起你的过处尽多，尾生桥下水涓涓，吴国西施是可怜。贪恋花枝中有祸，好姻缘是恶姻缘。”李生道：“尾生丧身，夫差亡国，皆由于色，其过也不下于酒。请去，请去。”遂问白衣女：“你却如何？”白衣女上前道：“收尽三才权柄，荣华富贵从生。纵教好善圣贤心，空守难施德性。有我人皆亲近，无我到处相亲。休因嫌妻斗合争，问我须知有命。”李生点头道：“汝言有理，世间所敬者才也。我若有才，取柯地如反掌耳。”才动喜流之意，又见黑衣女粉脸生嗔，星眸带怒，骂道：“你为何说休争嫌弃？为人在世，没了气还好。我想着你有才有势是英雄，命若无时枉用功。昔日石崇因父死，铜山不住邓通雄。”李生摇手不语，心中暗想：石崇因采取祸，邓通空有前山不救其恶，才有何意？便问弃女轻言，虽则如此，但不知卿于平息间处事何如？黑衣女道：“向妾处事呵，一字慧元开辟，阴阳二字成功。寒为元气，散为风，万物得之萌动。单看生身6尺，喉间3寸流通。才和酒色尽包容，无气谁人享用？”妻女说罢，李生还未及答，只酒色才3女齐声来讲：“先生休听其言，我3人岂被贱婢包容乎？且听我数他过失：霸王自刎在乌江，有智州余命不长。多少阵前雄猛将，皆因争气一身亡。先生也不可相留。”李生踌躇思想呀，4女皆为有过之人。4位贤姐，小生入薄饥寒，不敢相留，都请回去。4女此时互相埋怨，这个说：“先生留我，为何要你短？”那个说：“先生爱我，为何要你争先？”话不投机，一时间打骂起来。酒骂色，道人骨髓；色骂酒，专惹非灾；财骂气，能伤肺腑；妻骂财，能损情怀。只打得9女乌云乱，色女宝鸡歪，才女捶胸叫，气女道尘埃。一个个蓬松鬓发遮粉脸，不整金莲撒凤鞋。4女打在一团，搅在一处。李生暗想：4女相争，不过为我一人耳。方欲向前劝解，被弃女用手一推：“先生闪开，待我打死这3个贱婢。”李生猛然一惊，衣袖扶着琴弦，当的一声响，惊醒回来，擦磨睡眼，定睛看时，那见4女踪迹。李生抚臂长叹：“我因关心太切，遂行于梦寐之间。据世间梦中所言，4者皆为有过，我为何又作这一首词赞扬其美，使后人观吾此词，自缢于酒色，沉迷于才气，我极为祸之魁首。如今欲要说他不好，难以回笔。也罢，如今再提4句，等人酌量而行。”
就在粉墙西江月之后，又会一首饮酒不醉最为高，好色不乱乃英豪。无意之才君莫取，忍气饶人或自消。这段评话虽说酒色财气一般有过，细看起来酒也不会饮的，气也有耐的，无如财色二字害事。但是贪财好色的又免不得吃几杯酒，免不得淘几场气，酒气二者又总括在财色里面了。今日说一庄一文，单为财色二字弄出天大的祸来。后来悲欢离合做了仅片一场佳话，正是说时精魄接人胆，画出伤财易事心。却说国初永乐年间，北直隶涿州有个兄弟二人，姓苏，其兄名云，其弟名禹。父亲早丧，但有母亲张氏在堂。那苏云自小攻书，学业燕冠，24岁上一举登科，殿试2甲，除授浙江金华府兰溪县大尹。苏云回家住了数月，平县已到，不免择日起身赴任。苏云对夫人正式说道：“我早登科甲，出任牧民，立心愿为好官，此去只饮兰溪一杯水。所有家财尽数收拾，将3/10留为母亲公膳，其余带去任所使用。”当日拜别了老母，嘱咐兄弟苏宇好生侍养高堂，为兄的若不得罪于地方，到3年考满又得相见。说罢，不觉惨然泪下。苏宇道：“哥哥容任是美事，家中自有兄弟支持，不必挂怀。前程万里，须自保重。”苏宇又送了一程方别。苏云同夫人郑氏带了苏胜夫妻2人服侍登途，到张家湾地方。苏胜禀道：“此去是水路，该用船只，偶有顺便回头的官佐，老爷做去稳便。”苏知县道：“甚好。原来坐船有个规矩，但是顺便回家，不论客货私货，都装载得满满的，却去揽一位官人乘坐，借其名号，免他一路说客。不要那官人的船钱，反出几10两银子送他，为孝顺之礼，谓之坐舱钱。”苏知县是个老实的人，何曾晓得那样规矩？闻说不要他船钱，已自勾了，还想什么坐舱钱？那苏胜私下得了他4、5两银子酒钱，喜出望外，从旁撺掇。苏知县同家小下了官仓，一路都是下水，渡了黄河，过了扬州广陵驿，将近仪真。因船是年远的，又带货太重，发起漏来，满船人都慌了。苏知县叫快拢岸，一时间将家眷行李都搬上岸来。只因搬这一番，有份叫苏知县全家受祸。正合着2句古语，倒是漫藏会道，也容会吟。却说仪真县有人惯作私商的人，姓徐名能，在五坝上街居住。九览山东王尚书府中一只大客船，装载客人南来北往，每年还船租银两。他合着一班水手，叫做赵三、翁鼻涕、杨辣嘴、范包皮、沈胡子，这一般都不是个良善之辈。又有一房家人叫做姚大，时常揽了在约莫有些油水看得入眼时，半夜3更敲的将船移动到僻静去处，把客人谋害，劫了财帛。如此10余年，徐能也做了些家事。这些伙计一个个羹香饭熟，饱食暖衣，正所谓为富不仁，为人不富。你道徐能是仪真县人，如何却揽山东王尚书府中的船只？况且私商起家千金，自家难道打不起一只船？是有个缘故，王尚书出任南京为官，曾在扬州娶了一位小奶奶，后来小奶奶父母却移家于仪真居住，王尚书时常周给。后因路遥不便，打这只船与他，教他另租用度。船上竖的是山东王尚书府的水牌，下水时就是徐能包揽去了。徐能因为做那私商的道路，倒不好用自家的船，要借上书府的名色，又有势头，人又不疑心他，所以一向不知败露。今日也是苏知县何当有事，恰好徐能的船空闲在家。徐能正在岸上寻主顾，听说官船发漏，忙走来看，看见班下许多香笼囊妾，心中早有7分动火。节末又走个娇娇滴滴少年美貌的奶奶上来，徐能是个贪财好色的兜头，不觉心窝发痒，眼睛里蹦出火来。又见苏胜搬运行李，料是个仆人，在人丛中将苏胜背后衣袂一扯。苏胜回头，徐能赔个笑脸问道：“是那里去的老爷？莫非要换船吗？”苏胜道：“家老爷是新科进士，选了兰溪县知县，如今却到任，因船发了漏，全时上岸。若就个好船换得，省得又落主人家。”
徐能指着河里道：“这山东尚书府中水排在上的，就是小人的船，新修整得好，又坚固又干净，惯走这支水路，水手又都是得力的。今晚若下船时，明早进了神符，等一阵顺风，不几日就吹到了。”苏胜欢喜，便将这话禀知家主。苏知县叫苏胜先去看了舱口，就议定了船前，因家卷在上，不许搭载一人。徐能据依允了。当下先称了一半船钱，那一半直带到现时找足。苏知县家卷行李重复，移下了船。徐能慌忙去寻那一般不做好事的帮手，赵三等都齐了，只有翁发二人不到。买了神符，正要开船，岸上又有一个汉子跳下船来道：“我也相帮你们去。”徐能看见，呆了半晌。原来徐能有一个兄弟叫做徐用，班中都称为徐大哥、徐二哥。真个是有性善有性不善，徐能惯做私商，徐用偏好善。但是徐用在船上，徐能要动手脚，往往被兄弟阻住，10遍倒有8、9遍做不成。所以今日徐能瞒了兄弟，不去叫他。那徐用却自有心，听得说有个少年知县换船到任，写了鸽子的船，又见哥哥去换这一般如狼似虎的人，不对他说，心下有些疑惑，故意要来船上相帮。徐能却怕兄弟阻挡他这番稳善的生意，心中嘿嘿不喜。正是精卫自分清共浊，熏油不混丑荷香。却说苏知县离狱开船，又见一个汉子赶江下来，心中倒有些疑虑，只道是乘船的，叫苏胜，你问那方才来的是什么人？苏胜去问了来，回复道：船头叫做徐能，方才来的叫做徐用，就是徐能的亲弟。苏知县想到，这便是一家了。是日开船，约有数里，徐能就将船泊岸，说道：风还不顺，众弟兄且吃神符酒。徐能饮酒中间，只推出弓上岸。赵兄弟徐用对他说道：我看苏知县行李沉重，不下1000斤，跟随的又只一房家人，这场好买卖不可错过，你却不要阻挡我。徐用道：哥哥，此事断然不可。他若认所回来，银囊满切，必是贪赃所致，不义之财，取之无碍。如今方才赴任，不过家中带来几两坛费，那有1000金。况且少年科甲，也是天上一位星宿，哥哥若害了他，天理也不容，后来必然懊悔。徐能道：采到不打紧，还有一事，好一个标致奶奶，你哥正死了嫂嫂，房中没有个得意长家的，这是天赋姻缘，兄弟这番须做成做哥的责个。徐用又道：从来向女配夫，既是奶奶，必然也是宦家之女，把他好夫好妇拆散了，强逼他成亲，到底也不和顺，此事一发不可。这里兄弟2人正在叽叽哝哝，船梢上赵三望见了，正不知他商议甚事，一跳上岸来。徐用见赵三上岸，洋洋的倒走开了。赵三问徐能：适才与二哥说什么？徐能附耳述了一遍。赵三道：既然二哥不从，倒不要与他说了，只消兄弟1人，便与你完成其事。今夜须如此，这般。徐能大喜道：不枉叫做赵一刀。原来赵三为人粗暴，动不动自夸道：我是1刀2断的性子，不学那沾皮带骨，因此起个艺名，叫做赵一刀。当下众人饮酒散了，全时歇息。看看天晚，苏知县夫妇都睡了。约至1更时分，闻得船上起身收拾棚锁，叫苏胜问时，说道：江船全靠顺风，趁这一夜风驶去，明早便到南京了。老爷们睡稳莫要开口，等我自行。那苏知县是北方人，不知水面的勾当，听得这话就不问他了。却说徐能撑开船头，见风色不顺，正中其意，拽起满棚，倒是转向黄天荡去。那黄天荡是极野去处，船到荡中四望无际。姚大便去抛铁锚，杨辣嘴把定头舱门口，沈胡子手舵，赵三当先提着一口泼风刀，徐能手执板斧随后，只不叫徐用1人。却说苏胜打铺睡在舱口，听得有人推门进来，便从被窝里钻出头向外张望。赵三看得真，一刀砍去，正劈着脖子。苏胜只叫的一声有贼，又复一刀砍杀，拖出舱口，向水里窜下去了。苏胜的老婆何一睡在那里，听得嚷摸将出来，也被徐能一斧劈倒。姚大点起火把，照得舱中通亮。慌得苏知县双膝跪下，叫道：大王，行李分毫不要了，只求饶命。徐能道：饶你不得。
举斧照顶门砍下，却被一人拦腰抱住道：“使不得。”却便似秋深逢设置，并赌欲先来。你道是谁？正是徐能的亲弟徐用，晓得众人动胆，不干好事，走进仓来，却好抱住了哥哥，扯在一边，不容他动手。徐能道：“兄弟，今日骑虎之事罢不得手了。”徐用道：“他中了一场进士，不曾做的一日官，今日劫了他财帛，占了他妻小，杀了他家人，又教他刀下身亡，也推罪过。”徐能道：“兄弟，别是听得你，这一件听不得你，留了他便是祸根，我等性命难保，放了手。”徐用越抱得紧了，便道：“哥哥，既然放他不得，抛在湖中，也得个全尸而死。”徐能道：“便依了兄弟言语。”徐用道：“哥哥撇下手中凶器，兄弟方好放手。”徐能果然把板斧撇下，徐用放了手。徐能对苏知县道：“免便免你一斧，只是松你不得。”便将棕缆捆作一团，如一只混沌相似，向水面扑通地窜将下去。眼见的苏知县不活了，夫人正是只叫的苦，便欲跳水。徐能那里容他，把舱门关闭，拨回船头，将篷扯满，又使转来。原来江湖中除了顶头大逆风，往来都使得篷。仪真至邵伯湖不过50余里，到天明仍到了五坝口上。徐能回家换了程监鱼，叫管家的朱婆先扶了奶奶上轿，一路哭哭啼啼，竟到了徐能家里。徐能吩咐朱婆：“你好生劝慰奶奶到此地位，不由不顺从，不要愁烦。今夜若肯从顺，还你终身富贵，强似跟那穷官。”说得成时，重重有赏。朱婆领命，引着奶奶归房。徐能叫众人将船中香笼尽数搬运上岸，打开看了，做6分均分。杀到一口猪，烧栗试纸，连翁鼻涕、饭包皮都请将来，做庆贺筵席。徐用心中甚是不忍，想着哥哥不仁，到夜来必然去逼苏奶奶，若不从他，性命难保；若从时，可不坏了他名节。虽在席中如坐针毡，众人大酒大肉，直吃到夜。徐用心生一计，将大折碗满斟热酒，碗内约有金许。徐用捧了这碗酒，到徐能面前跪下。徐能慌忙来搀道：“兄弟为何如此？”徐用道：“夜来船中之事，做兄弟的为傲了兄长，必然见怪。若果然不怪，可饮兄弟这瓯酒。”徐能虽是强盗，兄弟之间倒也和睦，只恐徐用疑心，将酒一饮而尽。众人见徐用劝了酒，都起身把盏道：“今日徐大哥娶了新嫂，是个大喜，我等一人庆一杯。”此时徐能7、8已醉，欲推不饮。众人道：“徐二哥是弟兄，我们异姓，偏不是弟兄。”徐能被缠不过，只得每人赔过，吃得酩酊大醉。徐用见哥哥坐在椅上打瞌睡，只推出宫，提了灯笼，走出大门，从后门来，门却锁了。徐用从墙上跳进屋里，将后门锁裂开，取灯笼藏了。厨房下2个丫头在那里烫酒，徐用不顾，进到房前。只见房门掩着，里面说话声响，徐用侧耳而听，却是朱婆劝郑夫人成亲，正不知劝过几多言语了。郑夫人不允，只是啼哭。朱婆道：“奶奶既利益不顺从，何不就船中寻个自尽？今日到此，那里有地孔钻去？”郑夫人哭道：“妈妈，不是奴家贪生怕死，只为有9个月身孕在身，若死了不打紧，我丈夫就绝后了。”朱婆道：“奶奶，你就生下儿女来，谁容你存留？老身又是妇道家，做不得成婴，处救也是枉然。”徐用听到这句话，一脚把房门踢开，吓得郑夫人魂不附体，连朱婆也都慌了。徐用道：“不要忙，我是来救你的。我哥哥已醉，乘此机会送你出后门去逃命，翌日相会，须记得不干我徐用之事。”郑夫人叩头称谢。朱婆因说了半日，也十分可怜郑夫人，情愿与她作伴逃走。徐用身边取出10两银子，付与朱婆做盘缠，也2人出后门，又送了她出了大街，嘱咐小心在意。说罢自去了，好似垂穗玉龙飞彩凤，撤开金锁走蛟龙。单说朱婆与郑夫人寻思黑夜无路投奔，信步而行，只捡僻静处走去，顾不得斜弓不窄。约行15、16里，苏奶奶心中着忙，倒也不怕脚痛，那朱婆却走不动了。莫奈何彼此相扶，又挨了10余里，天还未明。朱婆原有个气急的症候，走了许多路，发传起来道：“奶奶，
不是老身有始无终，其实寸步难移，恐怕反拖累奶奶。且喜天色微明，奶奶前去，好寻个安身之外。老身在此处途路还熟，不消挂念。郑夫人道：奴家患难之际，只得相瞥了，只是妈妈遇着他人，休得漏了奴家消息。朱婆道：奶奶尊便，老身不误你的事。郑夫人才回得身，朱婆叹口气，想到没处安身，索性做个干净好人。望着路旁有口衣井，将一双旧鞋脱下，投井而死。郑夫人眼中流泪，只得前行。又行了10里，共30余里之程，渐觉腹痛难忍。此时天色将明，望见路傍有一茅庵，其门上闭。郑夫人叩门，意欲借庵中暂歇。庵内答应开门。郑夫人抬头看见，惊上加惊，想到我来错了，原来是僧人。闻得南边和尚们最不学好，躲了强盗，又撞了和尚，却不会气。千死万死，左右一死，且进门观其动静。那僧人看见郑夫人风姿肤色，不像个以下之人，甚相敬重，请入净室问讯。叙话起来，方知是尼僧。郑夫人方才心定，将黄天荡遇到之事叙了一遍。那老尼姑道：奶奶暂住几日不妨，却不敢久留，恐怕强人访之，彼此有损，说犹未了。郑夫人腹痛一阵紧一阵。老尼年逾50，也是半路出家的，小的有些道，问道：奶奶这痛症，倒像要分娩一般。郑夫人道：实不相瞒，奴家怀9个月孕，因星夜走急了路，肚疼，只怕是分娩了。老尼道：奶奶莫怪我说，这里是佛地，不可污秽。奶奶可往别处去，不敢相留。郑夫人眼中流泪，哀告道：师傅，慈悲为本，这十方地面不留，叫奴家更投何处？想是苏门前世业重，今日遭此冤结，不如死休。老尼心慈道：也罢，庵后有个侧屋，奶奶若没处去，全在那侧屋里住下，等生产过了，进庵未迟。郑夫人出于无奈，只得捧着腹肚走到庵后侧屋里去。虽则侧屋洗的不是个路坑，倒还干净。郑夫人到了屋内，一连几阵紧痛，产下一个孩儿。老尼听得小儿啼哭之声，忙走来看，说道：奶奶且喜平安，只是一件，母子不能并留。若留下小的，我与你托人抚养，你就休住在此。你若要住时，把那小官人弃了，不然佛地中啼啼哭哭，被人疑心，查得根由，又是祸事。郑夫人左思右量，两下难舍，便道：我有道理。将自己贴肉穿的一件罗衫脱下，包裹了孩儿，拔下金钗一股，插在孩儿胸前，对天拜告道：夫主苏云，倘若不该绝后，怨天可怜，遣个好人收养此儿。住罢，将孩儿递与老尼，央他放在十字路口。老尼面生阿弥陀佛，接了孩儿，走去约末半里之遥，地名大柳村，撇于柳树之下。分明路侧重逢气，疑是空桑再产一。老尼转来回复了郑夫人，郑夫人一痛即死。老尼劝解，自不必说。老尼净了手，向佛前念了血盆经，送汤送水架，看去郑夫人。郑夫人将随身簪儿手串尽数解下，送与老尼为陪堂之费。等待满月，进庵做了道姑，拜佛看经。过了数月，老尼恐在本地有是非，又引他到当涂县慈湖老庵中前住，更不出门，不在话下。却说徐能醉了，睡在椅上，直到五鼓方醒。众人见主人酒醉，先已各散去气。徐能醒来，想起苏奶奶之事，走进房看时，却是个空房，连朱婆也不见了。叫丫鬟问时，一个个目睁口呆，对答不出。看后门大开，晴之走了，虽然不知去向，也少不得追赶。料他不走南路，必走北路，往僻静处一直追来。也是天使其然，一径走那苏奶奶的旧路，到一井跟头，看见一双女鞋，原是他先前老婆的旧鞋，认的是朱婆的。一猜道：难道他特地奔出去，到于此地，舍得性命？扒着井栏一望，黑洞洞地，不要管他，再赶一程。又行10余里，已到大柳村前，全无踪迹。正欲回身，只听得小孩子哭响，走上一步看时，那大柳树之下一个小孩，且是生得端正，怀间有金钗一股，正不知什么人撇下的。心中暗想：我徐能年近40，尚无子息，这不是皇天有眼，赐予我为嗣。轻轻抱在怀里，那孩儿就不哭了。
徐能心下十分之喜，也不想追赶，抱了孩子就回。到的家中，向姚大的老婆新育一个女儿，未及1月死了，正好接奶，把那一股钗子就做赏钱，赏了那婆娘，教她好生喂乳，长大之时，我自看顾你，不在话下。有诗为证，插下蔷薇有刺藤，养成如虎自伤生。凡人不识天公巧，种就秧苗待长成。话分两头。再说苏知县被强贼窜入黄天当中，自古道死生有命，若是命不该活，1000个也休了。只为苏知县后来还有造化，在水中半沉半浮，直吞到向水闸边。恰好有个徽州客船泊于闸口，客人陶公业半正起来撒逆，觉得船底下有物，叫水手将篙摘起，却是一个人，浑身捆缚，心中害意，不知是死的是活的。正欲推去水中，有这等意事，那苏知县在水中浸了半夜，还不曾死，开口道：“救命！救命！”陶公见是活的，慌忙解开绳索，将姜汤灌醒，问其缘故。苏知县背细告诉，被山东王尚书传家所劫，如今带往上司去告理。陶公是本分生理之人，听得说要与山东王尚书家打官司，只恐连累，有懊悔之意。苏知县看见颜色变了，怕不相容，便改口道：“如今盘费一空，文凭又失，此身无所着落，倘有安身之处，再做道理。”陶公道：“先生休怪我说，你若要去告理，在下不好管的闲事。若只要个安身之处，毕村有个士学，倘肯相救，全助几时。”苏知县道：“多谢，多谢。”陶公取些干衣服，叫苏知县换了，带回家中。这村名虽唤作3家村，共有14、15家，每家多有儿女上学，却是陶公做领袖，分派各家轮流供给，在家教学，不放他出门。看官牢记着，那苏知县自在村中教学，正是为私设济民人士，全作知乎者也诗。却说苏老夫人在家思念儿子苏云，对次子苏宇道：“你哥哥为官，一去3年，要无音信，你可念手足之情，亲往兰溪任所，讨个1号回来，以为我悬悬之望。”苏宇领命，收拾包裹，陆路短盘，水路搭船，不则1月，来到兰溪。那苏宇是朴实庄家，不知为取，一径走到县里，直至县退衙，来私宅门口敲门。守门造吏急忙拦住，问是什么人。苏宇道：“我是知县老爷亲属，你快通报。”造吏道：“大爷好厉害，既是亲属，可通个名姓，小人好传云板。”苏宇道：“我是苏爷的嫡亲兄弟，特地从涿州家乡而来。”造吏都连打一啐，骂道：“见鬼！大爷自姓高，是江西人，牛头不对马嘴。”正说间，后堂又有几个闲荡的工人听得了，走来帮兴，骂道：“那里来这光棍，打他出去就是。”苏宇再三分辨，耐得听他。正在那里七张八嘴，东扯西拽，惊动了衙内的高知县，开私宅出来问甚缘由。苏宇听说大爷出衙，睁眼看时，却不是哥哥，已自心慌，只得下跪禀道：“小人是北直隶涿州苏宇，有亲兄苏云，于3年前选本县知县，到任以后杳无音信。老母在家悬望，特命小人不远千里来到此间，何期遇了恩相。本相既在此容任，必知家兄前任下落。”高知县慌忙扶起，与他作揖，看作，说道：“你令兄向来不曾到任，吏部只道病故了，又将此缺补与下官。既是府上都没消息，不是富州，定是遭扣了。若是中途病亡，岂无一人回籍？”苏宇听得哭将起来道：“老母家中悬念，指望你衣锦还乡，谁知死得不明不白，叫我如何回复老母？”高知县谤官未免同袍之情，甚不过意，宽慰道：“事已如此，足下休得烦恼，且在避至宽住1、2个月，待下官差人四处打听令兄消息，回府未迟。一应路费都在下官身上。”便吩咐门子于库房取书仪10两，送与苏宇为承敬。这一名造吏送苏二爷于城隍庙居住。苏宇虽承高公美意，膝下痛苦，昼夜啼哭，住了半月，忽感一病，服药不愈，呜呼哀哉。未得兄弟生逢，又见鸟死别。高知县买官亲往殡殓，停柩于庙中，吩咐道士小心看事，不在话下。再说徐能自抱那小孩回来，教姚大的老婆做了乳母，养为己子。苏玉道：“只愁不养，不愁不长。”
那孩子长成6岁，聪明出众，取名徐继祖，上学攻书。13岁经书精通，游降卜岭。15岁上登科，起身会试，从涿州经过，走得乏了，下马歇脚。见一老婆婆面如秋叶，发若银丝，自提一个瓷瓶向井头汲水。徐继祖上前与婆婆作揖，求1瓯清水解渴。老婆婆老眼朦胧，看见了这小官人清秀可喜，便留他家里吃茶。徐继祖道：“只怕老娘府上路远。”婆婆道：“10步之内就是老身设下。”徐继祖真个下马，跟到婆婆家里。见门庭虽像旧家，甚是冷落，后边房屋都被火焚了，瓦砾成堆，无人收拾，只剩的厅房3间将土墙隔断，左一间老婆婆做个卧房，右一间放些破家伙，中间虽则空下，傍边供2个灵位，开写着长儿苏云，次儿苏雨。厅侧边是个耳房，一个老婢在内烧火。老婆婆请小官人于中间坐下，自己陪坐，换老婢泼出一盏热腾腾的茶，将托盘托将出来道：“小官人吃茶。”老婆婆看着小官人，目不转睛，不觉两泪交流。徐继祖怪而问之，老婆婆道：“老身78岁了，就说错了句言语，料想郎君不怪。”徐继祖道：“有话但说，何怪之有？”老婆婆道：“官人尊姓？青春几岁？”徐继祖叙出姓名，年方15岁，金科侥幸中举，赴京会试。老婆婆屈指暗述了一回，扑簌簌泪珠滚一个不住。徐继祖也不觉惨然，道：“婆婆如此哀楚，必有伤心之事。”老婆婆道：“老身有2个儿子，长子苏云，刀中进士，直授兰溪县尹。15年前，同着媳妇赴任，一去杳然。老身又遣自南苏雨亲往任所体探，连苏雨也不回来。后来闻人传说，大儿丧于江道之手，次儿没于兰溪。老身痛苦无身，又被邻家失火，延烧卧室。老身和这婢子2口全住这几间屋内，坐以待死。适才偶见郎君面貌与苏云无二，又刚是15岁，所以老身感伤不已。今日天色已晚，郎君若不嫌贫贱，在草舍泉住一晚，吃老身1餐素饭。”说罢又哭。徐继祖是个慈善的人，也是天性自然感动，心内道：可怜这婆婆，也不忍别去，就肯住了。老婆婆宰鸡煮饭，管待徐继祖续了2、3更的话，就留在中间歇息。次早，老婆婆起身，又留吃了早饭。临去时依依不舍，在破箱子内取出一件不曾开折的罗衫出来相赠，说道：“这衫是老身亲手做的，男女衫各做1件，却是一般花样。女衫把与儿妇穿去了，男衫因打折时被灯眉落下，烧了领上1个孔。老身嫌不吉利，不曾把与王儿穿，至今老身收着。今日老身见了郎君，就如见我苏云一般。郎君受了这件衣服，倘念老身衰暮之景，来年春为得地，衣锦还乡，是必相烦。差人于兰溪县打听苏云、苏雨一个实信见报，老身死亦瞑目。”说罢放声痛哭。徐继祖没来由，不觉也掉下泪来。老婆婆送了徐继祖上马，哭进屋去了。徐继祖不胜伤感，到了京师，连科中了2甲进士，除授中书。朝中大小官员见他少年老成，诸事历练，甚相敬重。也有打听他未娶，情愿赔了钱送女儿与他做亲。徐继祖为不曾禀命于父亲，坚毅推辞。在京2年，为及缺丰县事，选授监察御史，差往南京刷卷，就便回家省亲归娶，刚好19岁。徐能此时已做了太爷，在家中耀武扬威，甚是得志。正合着古人2句“长江冷眼观螃蟹，看你横行”的几时。再说郑氏夫人在慈湖尼安一住19年，不曾出门。一日照镜，觉得旁儿非旧，潸然泪下，想到杀夫之仇未报，孩儿又不知生死，就是那时有人收留，也不知落在谁手，住居何乡。我如今容貌乔瘦，又是道姑打扮，料无人认的。况且吃了这几年安逸茶饭，定害安中，心中过意不去。如今不免出外托钵，一来也帮贴安中，二来往宜真一路去，顺便打听孩儿消息。常言大海浮萍，也有相逢之日。或者天可怜，有近处人家识得，抚养在彼，母子相会，对他说出根由，教他做个报仇之人，却不了却心愿。
当下与老尼商议停妥，脱了钵盂，出安而去。一路超话，到于当涂县内，只见沿街搭彩，迎接刷卷御史徐也。郑夫人到一家化斋，其家乃是李正。此道我家为接官一事，甚是匆忙，改日来不失罢。却有监壁一个人家，有女眷贤丽在门前观看搭彩，看这道姑生得十分精致，年也却不甚长，见话不得斋，便去叫唤她。正是文焕倒比问讯过了，那女眷便严进中堂，将素斋款待，问其来历。正是料非贼党，想到我若隐忍不说，到底终无节末，遂将19年前苦情数一数二告诉出来。谁知平后那女眷的家长扶着，听了半日，心怀不平，转身出来，叫道姑你受嫩般冤苦，现今刷卷御史到任，如何不去告状申理？正是道小道是女流，又为识字，写不得状词。那家常道要告状，我替你写，便去买一张3×3的棉纸，从头至尾写道：告状夫郑氏，年42岁，系直隶涿州籍贯，夫苏云，由进士选授浙江兰溪县尹。于某年相随赴任，路经仪真，因船漏过载，其妻船户击盗徐能，揪伙多人，中途劫夫财，谋夫命，又欲奸骗士身，事幸逃出，安中潜躲，迄今19年，沉冤无雪。徐道建在五坝接住，恳请天台捕获正法，生死贤恩，击切上告。正是收了状子，作谢而出。走到接官亭，徐御史正在宁泰道周兵被船中打败，船头上一清如水。正是不知利害，径呛上船。管船的急忙拦阻，正是便叫起屈来。徐爷在舱中听见，也是一言一会，偏觉得阴声凄惨，叫巡捕官接近状子，同周兵被观看。不看犹可，看毕时，唬得徐御史面如土色。平去从人，私向周兵被请教，这妇人所告正是老妇。学生欲待不准他状，又恐在别衙门告理。周兵备呵呵大笑道：先生大人正是青年，不知机变，此事亦有何难？可吩咐巡捕官带那妇人明日察院中审问。到那期间，一顿板子将那妇人敲死，可不绝了后患。徐御史起身向谢道：成教了。辞别周兵备，吩咐了巡捕官说话，押那告状的妇人明早带进衙门面审。当下回察院中安歇，一夜不睡，想到我父亲积年为道，这妇人所告或是真情，当先劫财杀命，今日又将妇人打死，却不是冤上加冤。若是不打杀他时，又不是小可厉害。蓦然又想起3年前涿州遇见老妪，说儿子苏云被强人所算，想必就是此事了。又想到我父亲劫掠了一生，不知造下许多冤业，有何阴德，积下儿子磕地。我记得小时上学，学生中常笑我不是亲生之子，正不知我此身从何而来。此事除非乃公尧大知其背细，牺牲遗迹，写就一封家书，书中道：到任忙促，不及回家，特地迎接父叔诸亲，南京衙门相会。路上乏人服侍，可先差乃公尧大来当图彩10亿，莫误莫误。次日开门，将家书吩咐程差，送到仪真五坝街上太爷钦差。巡捕官带正式进衙，徐继祖见了那正事，不由人心中惨然，略问了几句言语，就问道：那妇人有儿子没有？如何自家出身告状？正是眼中流泪，将安中产儿并罗衫包裹和金钗一股留于大柳村中始末，又背细说了一遍。徐继祖委决不下，吩咐正事你且在安中暂住，待我查访强盗着实，再来唤你。正是拜谢去了。徐继祖起马盗采10亿住下，等得乃公尧大到来。日间无话，直至黄昏身后，唤尧大至于卧榻，将好言抚慰，问道：我是谁人所生？尧大道：是太爷生的。再三盘问，只是如此。徐爷发怒道：我是他生之子，背细都已知道。你若说得明白，念你妻子如补之恩，免你本身一刀；若不说之时，发你在本县，先把你活活敲死。尧大道：实是太爷亲生，小的不敢说谎。徐爷道：黄天荡打劫苏知县一事，难道你不知？尧大又不肯明言。徐爷大怒，便将县票一幅，写下尧大名字，发去当涂县打100讨弃绝缴。尧大见签了县票，着了忙，连忙磕头道：小的愿说，只求老爷莫在太爷面前泄露。
徐爷道：“凡事由我做主，你不须惧怕。”姚大遂将打劫苏知县、谋苏奶奶为妻，及大柳树下拾得小孩子回家教老婆接奶，背细说了一遍。徐爷又问道：“当初果身有罗衫一件，又有金钗一股，如今可在？”姚大道：“罗衫上染了血迹，洗不净，至今和金钗留在。”此时徐爷心中已自了然，吩咐道：“此事只可你我二人知道，明早打发你回家，取了钗子、罗衫，星夜到南京衙门来见我。”姚大领命自去。徐爷次早一面差官将盘缠银两好生接取慈湖庵郑道姑到京中来见我，一面发牌启程往南京到任。正是少年柯地荣如锦，御史威名猛似雷。且说苏云知县在三家村教学，想起19年前之事，老母在家因性隔绝，妻房正是怀孕在身，不知生死下落，日夜忧惶，将此情告知陶公，欲到仪真寻访消息。陶公苦劝安命，莫去惹事。苏云乘清明日各家出去扫墓，来写一谢帖，留在学馆之内，祭谢陶公，收拾了笔墨出门。一路卖字为生，行至常州列地庙，日晚投宿，梦见列地庙中灯烛辉煌，自己拜倒求签，签语云：“陆地安然水面凶，一林秋夜遇狂风。”要知骨肉团圆日只在金陵治府中。5更醒来，记得一字不忘，自家暗解道：“江中被盗欲救，在山中住这几年，首句陆地安然水面凶已自应了。一林秋夜遇狂风，应了骨肉纷飞之象。难道还有团圆日子？金陵是南京地面，御史衙门号为治府。我如今不要往仪真，竟到南都御史衙门告状，或者有申冤之日。天明起来，拜了神道，讨其一角，若该往南京，起次圣条。治下果然是个圣角。苏公欢喜，出了庙门，直至南京，写下一张词状，到操江御史衙门去出告。状云：告状人苏云，直隶涿州人，田中某科进士，初选兰溪知县，携家赴任，行至仪真，或因舟漏，众故山东王尚书家传之过载。其妻周子徐能、徐用等惯于江洋打劫，夜半移船辟处，覆云抛水。幸欲救免，教授虎口，行李一空，妻仆不知存亡。事患养道，飞天莫脚，上告。那操江陵御史正是苏爷的童年，看了状词，甚是怜悯，即刻行个文书，知会山东府案，着落王尚书身上，要强盗徐能、徐用等。刚刚发了文书，刷卷御史徐继祖来拜。操院偶然续集此事，徐继祖有心，别了操院出门，及时叫听事官将操院差人唤到本院御门，有话吩咐。徐爷回衙门，听事官唤到操院差人进衙磕头，禀道：“老爷有何吩咐？”徐爷道：“那王尚书船上强盗，本院已知1、2，今本院赏你盘缠银2两，你可暂停2、3日，待本院唤你们时，你可便来，管你有处缉拿真赃真盗，不须到山东去得。”差人领命去了。少顷，门上通报太爷到了。徐爷出营，就有局急之意，想着养育教训之恩，恩怨也要分明。今日且尽个礼数，当下差官往河下接取到衙。原来徐能、徐用起身时，连这一班同伙赵三、翁鼻涕、杨辣嘴、范包皮、沈胡子，都倚仗通家兄弟面上备了100斤贺礼，一齐来庆贺徐爷。这是天使其然，自来投死。姚大仙进衙磕头，徐爷交请太爷、二爷到衙铺瞻拜见。徐能端然而受。次要拜徐用，徐用抵死推辞，不肯要徐爷下拜，只是长揖。赵三等一伙向来在徐能家把徐继祖当作子侄之辈，今日高官显要，时事不同，赵三等口称御史公，徐继祖口称高亲，两下宾主相见，备饭款待。至晚，徐继祖在书房中密唤姚大，讨他的金钗及带血罗衫看了。那罗衫花样与涿州老婆婆所赠无二。那老婆婆又说，我的面庞与她儿子一般，她分明是我的祖母。那慈湖庵中道姑是我亲娘，更系我爷不死，现在此间告状，骨肉团圆，在此一举。次日大排筵宴在后堂，管待徐能一伙7人，大吹大擂借饮酒。徐爷只推公务，独自出堂，先教聚集民壮快手50、60人，安排停当，听后本院挥扇为号，一齐进后堂擒拿7道。又唤操院公差，快请告状的苏爷到衙门相会。
不一时，苏爷到了，一见徐爷便要下跪。徐爷双手扶住，彼此站立，问其情节。苏爷含泪而语。徐爷道：“老先生休得愁烦，后堂有许多桂香枝在那里，请去认一认。”苏爷走入后堂，一者此时苏爷青衣小帽，二者年远了，三者出其不意，徐能等已不认得苏爷了。苏爷时刻在念，倒也还认得这般人的面貌，看得仔细，吃了一惊，倒身退出，对徐爷道：“这一般人正是船中的强盗，为何在此？”徐爷且不回话，举扇一挥，50-60个做工的蜂拥而入，将徐能等7人一起捆缚。徐能大叫道：“祭祖孩，救我则个！”徐爷骂道：“死强盗，谁是你的孩儿？你认得这位19年前苏知县老爷吗？”徐能就骂徐用道：“当初不听无言，只叫他全尸而死，今日悔之何及？”又叫姚大出来对证，个个无言。徐爷吩咐巡捕官将这8人与我一总发监，明日本院自备文书，送到操院衙门去。发放已毕，吩咐关门，请苏爷赴入后堂。苏爷看见这一伙强贼都在酒席上擒拿，正不知什么异故，方欲待请问明白，然后叩谢。只见徐爷将一张交椅置于面南，请苏爷上座，纳头便拜。苏爷慌忙扶住道：“老大人素无一面，何须过谦如此？”徐爷道：“余南一向不知父亲踪迹，有失营养，望起恕不孝之罪。”苏爷还说道：“老大人不要错了，学生并无儿子。”徐爷道：“不孝就是爹爹所生，如不信时，有罗衫为证。”徐爷先取涿州老婆婆所赠罗衫，递与苏爷。苏爷认得领上登眉孔，道：“此衫乃老母所制，从何而得？”徐爷道：“还有一件。”又将血字的罗衫及金钗取来。苏爷观看，又认得此钗乃吴妻首饰，元和也在此。徐爷将涿州遇见老母及采石驿中道姑告状，并姚大招出情由，背细说了一遍。苏爷方才醒悟，抱头而哭。事有凑巧，这里恰才父子相认，门外传鼓报道，慈湖观音庵中正道姑已唤到。徐爷忙交请进后堂。苏爷与奶奶别了19年，到此重逢。苏爷又引孩儿拜见了母亲，痛定思痛，夫妻母子哭作一堆，然后打扫后堂，重抬个庆贺筵席。正是树老抽枝众茂盛，云开见月背光明。次早，南京5府6部6科13道及府县官员闻知徐爷骨肉团圆，都来拜贺。操江御史将苏爷所告状词奉还徐爷，听其自审。徐爷别了列位官员，吩咐手下取大毛板伺候。于监中调出众道，一个个脚镣手纽，跪于阶下。徐爷在徐家生长，已熟知这般凶徒杀人劫财，非止一事，不消拷问。只有徐用平悉多曾见训，且苏爷夫妇都受他活命之恩，叮嘱儿子要出脱他。徐爷一笔出豁了他，赶出衙门，徐用拜谢而去。山东王尚书调远无干，不需推究。徐能、赵三守恶，打80；杨腊嘴、沈胡子在船上帮助，打60；姚大虽也在船上出监，其妻有如补之恩，与翁鼻涕、范剥皮各支打40板。虽有多寡，都打得皮开肉绽，鲜血迸流。姚大受痛不过，叫道：“老爷亲许免小人一刀，如何失信？”徐爷又免他10板，只打30。打完了，吩咐收监。徐爷退于后堂，请命于父亲，草下表彰，将此段情由具奏天子。先行出姓，改名苏泰，取否极泰来之意。次要将诸贼不时处决，各贼家财，何行及没为边处之用。表尾又说：“臣父苏云，2甲出身，一官未复，19年患难之余，患情已淡。臣祖母年逾8至，独居故里，为之存亡。臣年19未娶，祭祀无望，恳启天恩给驾，从臣父暂归涿州，省亲归去。”云云，奏章已发。此时徐继祖已改名苏泰，将新名写帖，便拜南京各衙门。又写年纸帖子，拜谢了操江陵御史。又记着祖母言语，写书差人往兰溪县查问苏宇下落。兰溪县差人先来回报，苏二爷15年前曾到，因得病身死，高知县并列，官祭在城隍庙中。苏爷父子痛哭了一场，急差的当人积了盘费银两，重到兰溪，于水路雇船装载二爷灵柩回涿州祖坟安葬。
不一日，奏章准了下来，一准，仍封苏云太为御史之职，亲赐父子持役还乡。刑部请苏爷父子同临法场监斩诸盗。苏太预先吩咐狱中将姚大缢死，全尸也算免其一刀。徐能叹口气道：“我虽不曾与苏奶奶成亲，做了3年太爷，死亦甘心了。”各岛面面相觑，严谨受死。但见2声破鼓响，1棒碎锣鸣。监斩官如十殿阎王，刽子手似飞天罗刹。刀斧劫来财帛，万事皆空。江湖使尽英雄，一朝还报。森罗殿前，个个尽惊凶诡智；阳间地上，人人都庆贼人亡。在先上本时，便有文书知会扬州府官、仪真县官，将强盗6家预先赶出人口，封锁门户，纵有金宝如山，都为官物。家家女哭儿啼，人离财散，自不必说。只有姚大的老婆，原是苏御史的乳母，一步一哭到南京来求见御史老爷。苏御史因有乳补之恩，况且丈夫已经正法，罪不及奴，又恐奶奶伤心，不好收留，把50两银子赏他为终身养生送死之资，打发他随便安身。京中无事，苏太爷辞了年兄林操江，御史公别了个官，骑马前站，打2面金字牌，一面写着奉旨省亲，一面写着亲赐规曲，旗帆鼓吹，好不齐整，闹嚷嚷的从扬州一路而回。到京仪真，苏太爷甚是伤感。郑老夫人又对儿子说起朱婆投井之事，又说亏了安中老尼。御史公差地方访问义井，居民有人说，19年前是曾有个死尸浮于井面，众人捞起3日，无人识认，只得敛钱买棺圣殓，埋于左近1箭之地。地方回复了，御史公备了祭礼，即旨前明定，差官到义井坟头通明致祭。又将白金100两送与安中老尼，另封白银10两，付老尼起剑道场，超度苏二爷、朱婆及苏胜夫妇亡灵。这叫做以直报怨，以德报德。苏公父子亲往拈香拜佛。诸事已毕，不一日行到山东临清，头站先盗渡口驿，惊动了地方上一位乡宦。那人姓王名贵，官拜一品尚书，告老在家。那徐能揽的山东王尚书船正是他家。徐能道情发了，操院拿人，闹动了仪真一县，王尚书的小夫人家属恐怕连累都搬到山东依老尚书居住。后来打听的苏御史审明，船虽上书府水牌，只是租赁，王府并不知情。老尚书甚是感激，今日见了头行，亲身在渡口驿迎接，见了苏公父子，满口称谢，设席款待。席上问及御史公亲赐规矩，不知谁家老仙儿的宅眷。苏云答道：“小儿尚未择聘。”王尚书道：“老夫有一莫堂幼女，年方28，才貌颇称，倘蒙御史公不弃老朽，老夫愿结丝罗。”苏太爷谦让不遂，只得依允，就于临清暂住，则即行聘成亲。有诗为证：“月下赤诚曾挽足，何须设钟阙屏幕。”当初恨杀尚书传，谁想尚书为眷属。3朝以后，苏公便于动身，王尚书苦留。苏太爷道：“久别老母，为之存亡，归心已如箭矣。”王尚书不好耽搁。过了7日，备下千金妆奁，别起夫马，送小姐随夫衣锦还乡。一路无话，到了涿州故居，且喜老夫人上然亲见，见儿子媳妇俱已半老，不觉感伤。又见孙儿就是向年汲水所遇的郎君，欢喜无限。当初只恨无子，今日亦且有孙。2代甲科，仆从甚众，就居火焚之余，安顿不下，暂借茶院居住。其监狱史地、府县都来助攻，真个是不日成之。苏云在家奉养太夫人，直至90余岁方终。苏太立官制作唐都御史。夫人王氏所生2子，将次子承继为苏宇之后，2子俱登第。至今吕礼中传说苏知县报冤唱本。后人有诗云：“月黑风高浪沸扬，黄天荡李贼猖狂。平悲往复皆天理，那贱凶人寿命长。”